己打都不够，咱俩就打不上了就。我先走了啊！好宝宝，好宝宝。这鱼啥样能小啊？这鱼咋还不停呢？一会儿上去就完了。哎呀妈，芳啊，这几点了？你咋还不上学去呀？妈，外边下雨呢，咱家也没有雨伞，我咋走啊？你现在不下小了吗？还挺大的呢，我现在走都一件衣服都湿了。哎，你这孩子那咋整啊？妈，你给我买一把雨伞呗。那现在买雨伞，他也不赶趟啊。人家都有雨伞，就我没有。那妈给你做一个呗。你还会做雨伞吗？稳大哉，你忘了，妈啥不会做呀？那你快点给我做一个，一会儿不赶趟了。那来吧。妈，来，拿去做伞啊。妈，这不塑料袋吗？这能做雨伞吗？能啊。妈，你做个好点啊。推开窗看天边白色的鸟，想起你薄微的笑，那是你在操场上奔跑，大声喊我爱你，你知不知道？行不？爸，这边下雨不挨脚是不是？走，咱们来看雨。看咖啡色夕阳又要落下，你啥都会做，特别好了，我就不爱雨淋了。妈，你真好。爸，快上学了吧，一会儿不赶趟。啊，放学上课回来啊，对吧？那你快进我们爸别教室了。哎，我们都是好孩子，异想天开的孩子，相信爱。